美女买洗衣机吗？我们这台洗净比高达1.03哦，还有防褪色功能哦。这多少钱？只要4.999。5万。滚筒洗衣机洗净比基本都在1.03以上，不足为奇。至于洗衣机能防褪色，你自己信吗？到底要怎么选呢？看这几点就够了。一、选变频，自动调整转速，噪音低，更节能。二、看能效，1级能效虽好，但2级性价比更高。三、看电机，选 BLDC 电机，效率高，控制精准，更耐用。四、看容量，选大不选小，建议选8公斤以上的。五、看功能，选有自洁功能，高温除菌，更健康。这么多，我到底买哪个好啊？清单在这儿，照着买吧。